自南方都市报播报，北京时间7月5号凌晨，在尤文图斯4-1大胜都灵的意甲联赛中，尤文当家球星 C 罗完成了自己加盟球队后的首次任意球破门。这个进球令 C 罗在本赛季意甲的进球数达到25个，是尤文自1960-1961赛季的奥马尔·西沃里之后，首位在意甲中单赛季打入25球的尤文球员。C 罗已经35岁，但依然保持着良好状态，不断冲击和刷新着各种进球纪录。对都灵取得进球后， C 罗成为足坛历史上第一位在英超、西甲、意甲这3大联赛中都取得过单赛季25个进球的球员。